在任何一届的运动会上呢，成绩都是最受关注的啊。十一届的山东全运会有七人九次超五项世界纪录，十二人二十一次创十六项的亚洲纪录。还有二十九人五十二次创三十九项全国纪录。哎，我印象最深的啊，就是咱们辽宁本溪的游泳名将刘子歌，当时他将女子二百米蝶泳的世界纪录提前两秒，成为十一运泳池里的一段佳话呀。说到名将呢，十一运的赛场上啊，名将实在是太多。最受关注的要数这个伤病治愈归来的刘翔。哎，一百一十米栏决赛的那个夜晚，济南奥体中心六万人体育场是座无虚席啊，大家等待着飞人能够再次起飞。金牌啊，13秒34，刘翔是再次起跑的成绩，虽然并不算是出色，但是总算是在北京奥运会退赛之后呢，给了自己和观众一个交代。还有网球名将彭帅代表天津队夺得四枚金牌，这一成绩在全运会网球史上不敢说是绝后吧，但是绝对空前呢。当然还有跳水的女皇郭晶晶，乒坛的一姐张怡宁，还有这个射击的名将杜丽啊，他们的出色呢都是让山东的体育迷过足了瘾啊，也让那届的全运会是星光熠熠，分外的耀眼。而十一运的金牌榜上，东道主山东队以绝对的优势摘得了榜首，辽宁代表队以48金45银34铜位列第四名。当然成功的十一运啊，更为四年之后辽宁的十二运提供了宝贵的经验，那相信呢，即将拉开大幕的十二运会在全运的历史上续写辉煌。必须的。